喜欢吃笋的，咱们打个一字啊！这个季节的笋，我跟你讲可贵了。这个季节的笋，我跟你们讲可贵了。大家知道这是什么笋吗？我们有没有剥的笋给大家看一看？有。这个笋带壳的，现在要卖到20块钱一斤，啊，就这种笋带壳的要卖到20块钱一斤，你们信不信？信的打个信，不信的打个不信。我们先把笋给它弄一下啊，拍一下。我们来做一个油焖笋，先把笋给它拍一拍。对，带壳的死贵，现在我跟你讲，现在的笋价格应该是特别顶的时候了啊！对，过段时间价格又好了。现在这个笋少啊。这个笋嫩鲜，炖汤啊，什么烧了吃都好吃。你像浙江、江苏那边啊，就喜欢吃这个笋。浙江和江苏那边的人啊，江苏人和浙江人特别爱吃这个笋。我们先把笋给它切一下，给它焯个水啊。为什么要焯水呢？因为水里面有什么草酸啊，所以说呢，咱们一定要给它焯个水，把笋里的草酸给它去掉啊，焯水。有。直播间喜欢吃笋的跟我一样喜欢吃笋的打个1啊，19块9那啥小，那啥东西啊？是不是砂锅啊？砂锅19块9就1000毫升啊，它本来就不多不大。对。所以说我建议大家买1000毫升的。1800啊。啊，1800毫升的。1800的。放点盐，放点油啊，咱们把笋呢给它煮一煮啊，笋一定要煮，在家煮笋的烧水的时候，有些人烧笋呢是个嘴巴的，这麻嘴，是吧？吃笋麻嘴的有没有啊？9块9的砂锅只能煮点米线啊，煮点米线吃，特别香。煮个方便面。对，你煮个面条，煮个米线啊，熬点小稀饭吃还是可以的。啊。那已经小了，不能再小了啊。油就是炒菜，你用什么油就用什么油了啊。这个笋子这个季节吃过瘾啊，你炖火腿，是吧？你炖火腿，你炖汤，你烧肉吃，对，都好吃。但是呢，我们今天是热水啊，为什么要煮啊？你煮过之后你再来烧，它就不麻嘴，明白了没有？麻嘴啊，对不对？你不好吃，把剩下的10根退掉就行了。来，我们把笋子给它焯好水，捞出来。是吧？胡师傅想的周不周到啊？哎，很多朋友没有买过玉米，说这个玉米到底好吃不好吃？没关系，你拿回去，你吃2根不好吃，剩下的10根退掉，好吧？我就做这个煮了啊，明白了没有？俺们就做这个煮了啊，不用把袋子去掉啊，不用把袋子去掉，水果玉米暂时没有哈，到时候有的给你搞一点。好了，咱们把这个笋子给它焯好水，接下来我们切些配料来烧笋了啊，把笋子焯好水，我们开始来切一些配料来做了，是吧？咱今天玉米直接给大家干100单福利啊！所以说你们买点玉米回家吃特别好，而且不用放冰箱，常温保存就可以了。玉米吃过的朋友都知道啊，好不好吃？朋友吃过的可以反馈一下，品质好啊，口感好，关键又新鲜。生姜、蒜子。生姜、蒜子啊，你可以加火腿，可以加鲜肉啊，可以加猪油来烧。咱们今天用的是猪肉来烧的啊。下次吃完我不知道有没有了啊，因为这个时候刚好有，下次它肯定要涨价了，估计。这个季节的玉米非常贵的，你去外面买。生姜、蒜子，然后呢辣椒。就玉米，你现在我们上的时候你能买的赶紧买了，我跟你讲，又不贵，对不对？去买点玉米又划算很。对不对？你现在买玉米很划算的，知道吧？我不吹牛的跟你讲，很划算。生姜、蒜子、小米辣啊，然后我们开始来做这个油焖笋。咱们直播间喜欢吃笋的可以打个1啊，哎，半熟的玉米是半熟的啊，吃不掉慢慢吃嘛啊，哎，白玉米啊，你吃黄玉米不好吃什么白玉米？咱们笋子有没有？有，咱们有。来，直播间的朋友，今天胡师傅把这个笋子给大家干一波啊，干一波活动。喜欢吃笋的，今天可以来我这里干一波活动了啊。来，这就是非常新鲜的。都是新鲜现挖的笋子啊，上面还带泥的，新鲜现挖的非常嫩的这个雷笋。今天笋子什么价格
中号的我们这啊，个是我们用的是中号的笋，大家买中号笋就可以了啊。对，39.9块9 3斤。39.9块3斤，上到1号链接。啊，咱们要喜欢吃笋的，平时买笋比较贵的，可以在我这里买啊，39.9块3斤。晚上不播吗？晚上播啊。所以说喜欢吃笋的，您可以去买点笋回去啊。那么如果说您买5斤才要59.9块，所以说买笋买5斤更划算啊。正儿八经的新鲜现挖的啊，当天现挖的竹笋啊，临安的啊，浙江临安的出了名的好。我们把笋子上了1号链接。喜欢吃笋的可以去买一点啊，这笋非常不错，专门从浙江临安给你们搞来的，新鲜现挖的，现挖的春笋啊。这个东西好，不泡药不打水啊，天然新鲜，哎，好东西，知道吧？你回去炖火腿啊，你做炒春笋、炒雪菜呀、对不对？做乌肚鲜啊，都特别好吃。笋子可以买点哈，哎，跟我一样的，吃点咱们家这个好吃的小竹笋。这时候的笋子嫩好吃，然后呢，你煲汤啦，像什么红烧啦，啊，像什么烧肉啦，啊，像咱们炖火腿啦，都特别好，炖骨头都特别好，感谢支持啊，笋好吃，都可以去买一点哈，支持我的去买点笋吧。或者我把笋已经上了啊，有需要的去买啊，来，肉是哪里的？肉是黄山的啊，来看锅里，好吧。要买笋的，我给大家上了1号链接啊，对，皮扒掉就行了，吃里面的肉啊，晚上5点钟啊，晚上5点钟。姜蒜，那之前你们说要笋，我给你们搞笋来了，你们又不搞，又不买了啊。笋已经给它上了，我太伤心了啊！对，这个春笋炒着吃啊。烧笋一定要有油啊，没有油的笋它是不好吃的啊，所以说炒笋子一定要带点油。烧油啊，烧油。再找啊。 5斤到手59.9块啊！我建议大家买5斤笋子回去吃一吃啊，这个笋子很划算。刀在31号链接，就是主播同款的切菜刀，玉米菜的加急，好的益生平啊。是的，七弟啊，你要每天来点就不需要，每天点还是1毛钱。如果你长期不亮了，它是需要花9个的。 生姜蒜子先爆香啊！你的级别不见了，见在这了啊！来，然后小米。花雕酒有小黄车啊，这个柠檬姐姐，花雕酒在小黄车的一个8号链接，下午5点直播，对，全村人的希望啊！来点花雕酒，去腥增香。来点笋。 当天现挖的小竹笋啊，在1号链接啊，浙江出名的天目山的雷笋，新鲜现挖，好吧？菜谱啊，等会啊，可以啊，小圆鱼啊，竹笋焯水去草酸。对，我们焯过水的竹笋啊，等会有给大家吃。生抽搞里头，这个笋好吃啊！我跟你讲啊，这个笋你们信我的去买。直播间喜欢吃笋的有多少？是的，这2天没播啊，昨天休息了1天啊，对，笋先焯水，放点蚝油。 太多了吃不了，买个3斤就行了啊，小石榴奶的啊。对，3斤不多的啊，咱们这个一波一波就没多少了啊，能吃个2顿的啊，3斤。就是因为上次我烧笋子，大家都说，哎呦，你们也帮我吗？我上次有一次烧一次笋，大家都说，哎呀，笋子好吃，胡师傅就给我弄点新鲜现挖的笋子，我给大家弄来了。 我给你们弄来了啊，新鲜现挖的雷笋给你们弄来了。弄来了就没人要了啊，生气。能放几天啊？你放在家里10天也不会坏啊。都是当天现挖的啊。焯
烧水把水开煮个1分钟就可以捞出来了。我给你们弄来了，突然发现，原来大家也不是很喜欢吃笋，下次咱们就不弄这个笋了。我找了千辛万苦把它找到啊，不用放冰箱啊，放在阴凉干燥处就行了。放点松鲜鲜调味，放点白糖，放一丢丢的盐，啊，咸肉炒多少也行啊。这个笋3斤，你回去吃个4顿就4顿5顿就吃完了。你炒了吃，炖汤吃都特别好吃，不会坏的啊，放心。咱们把笋稍微给它焖一下啊，我们把鸡翅出锅，笋稍微焖一下啊，咱们把鸡翅给它出锅。腊肉炒可以啊，对。松鲜鲜在几号链接啊？太伤心。15号链接，我们盖上锅盖，小火给它焖个几分钟啊。咱们把笋给它出锅啊，准备给它烧好啊。像我们安徽人特别爱吃笋啊，咱们直播间的朋友，你们爱吃笋吗？平时？不，那不行啊，没有别的送了啊，猫咪啊，笋先焯水再来做啊，峰哥，这个笋在你们家买多少钱一斤啊？在你老家？我亲爱的峰哥啊，哎。欢迎咱们的酱神刘总啊，品种不一样，价格不一样。那这种品种呢？像这种品种在你们老家多少钱一斤？那必须的，朋友。就像我这种新鲜现挖的小雷笋啊，这个雷笋看它比较小，它比较嫩，啊，把它可以剥开就可以吃了，输入率非常高，所以这个笋子还不错的啊。咱们这个笋子呢，在小黄车的一个3号链接啊，咱们直播间要买笋的去3号链接买笋子。糖色就是冰糖和水就熬的啊。然后笋在1号链接，需要的可以去拍。刚好今天买了笋啊，笋烧肉啊，或者笋拿来炒啊。直播间有需要买笋的，咱们去1号链接哈。今天3斤到手39.9，5斤到手59.9，买个中号的笋吃就可以了啊。毛主笋，这个笋子叫雷笋，很好吃的。浙江这边吃的多啊，咱们直播间有浙江的朋友吗？江苏的朋友、浙江的朋友啊，我相信你们都喜欢吃笋。如果你们喜欢吃笋，一定要买这种雷笋吃。这个雷笋呢，你做乌肚鲜啊、炖咸肉啊、炖火腿、炒咸菜都特别好吃，炒腊肉也好吃。我们安徽人更爱吃了啊！安徽人更爱吃。哎呦，感谢咱们刘总送的礼物啊，太客气了。感谢啊，我们摊头感谢送的。放点咱们的葱段啊，准备把油焖笋出锅。笋再加一点啊。普通的笋都要15到18是吧？今天没做酸菜鱼啊，明天下道菜叫。明天我做酸菜鱼行不行？来，我们来个小砂锅。今天水我给他们加一点啊，来，新鲜现挖的，加的多也加不了，来，最后加一个30单吧，最后加个30单笋。这30单笋，如果咱们直播间的朋友喜欢吃笋的，一定要去买，新鲜现挖的，都是当天新鲜现挖的。今天呢，3斤到手中号的39.9，5斤到手59.9，1号链接再加30单笋上身。这个需要靠人工去挖的啊，都是新鲜的笋，都是野笋啊，这都是野笋，明白了没有？不是人工种植的，在山上挖出来的，好吧？所以说有需要笋的赶紧去买吧，好吧？我们把笋准备出锅啊，这叫油焖笋，咱们出锅特别鲜美，又特别嫩。这个季节的笋，第一个嫩，第二个鲜，第三个是真好吃，特别嫩。这个好吃，我在家已经买过一次了。对，你要没有吃过笋的啊，你去买一单笋吃一吃，也不贵，几十块钱啊，放在家里坏不了，新鲜现挖的，不泡药不打水的，做法截图。笋是个好笋啊，必须好的不能再好的笋啊，都是笋啊。对，这个叫油焖笋嘛，我们今天做的就是油焖笋啊。5、4、3、2、1，
笋有需要的就去买吧啊，反正今天给你搞来了，我卖一次啊，我卖一次，要吃笋的就这一次啊。对，你要吃笋的就是搞这一次，下次呢我就不搞了啊，因为上次呢我烧笋的时候，大家说叫我帮他搞点笋来，我就笋就搞来了，是吧？笋搞来我就搞一次了，下次咱们就不搞了。下次就没了。好的。这个砂锅是1800毫升的。笋过。